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微微，欢迎大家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罗志祥和周扬青分手了，这是昨天最大的瓜，一时间微博炸了，朋友圈炸了，有人愤慨罗志祥怎么可以这么渣，也有人感叹喜欢了这么多年的罗志祥原来是这样的男人。一时间呢，群情激愤，开启了一场罗志祥到底有多渣的深度讨论。今天一早罗志祥道歉了，他说对不起周扬青，没有珍惜他，让他受伤难过了，并且向所有被自己欺骗过以及不尊重过的女性们道歉。可是大家似乎并不满，评论区一片谴责之声，可是你耽误了人家女孩子9年的青春呀，果然你是不用睡觉的。按理来说，娱乐圈分分合合如同家常便饭，我们看到了太多爱情的分崩离析了，已经是有所免疫了。可是罗志祥不同呀，他的分手不是简单的对不起我不爱了，也不是爱过我尽力了，更不是你喜欢大海我爱过你，而是涉及了出轨、欺骗以及伦理纲常。也正是这个原因才掀起了如此大的波澜。电视剧《知否知否》当中有一句话特别适合今天，与人相守最终依靠的还是那最低处，品性的最低处。与人相守的几十年呢，终究还是要看最低处那儿能不能忍得下去。周扬青不能忍的不是9年没有给他一个婚姻，而是罗志祥的最低处低到了极点。关于罗志祥的爱情观，可以用4句话来形容：从前不承认，承认不负责，负责不结婚，结婚不可能。在认识周扬青之前的罗志祥是什么样的呢？跟美女裸聊，这是一件众所周知的事情。罗志祥啊，曾经赤裸着上身跟美女裸聊，两人对话内容啊也是非常的暧昧的。美女还说自己去过罗志祥的家，一时间啊舆论哗然。事后罗志祥还在节目当中哭着说，作为公众人物谈恋爱不自由，被女方利用，人们以为是真的，这件事情呢也就不了了之了。俏兄弟的女朋友欧弟和罗志祥啊曾经是最好的兄弟，无话不说，以至于在欧弟去当兵的时候，将自己的女朋友 Mikio 托付给了罗志祥。可是罗志祥怎么做的呢？直接将 Mikio 变成了自己的女人。俗话说兄弟妻不可欺，可他却是兄弟妻我的妻。认识周扬青之后的罗志祥不一样了吗？显然是没有的。2019年，台湾一个叫做于大梦的网红爆料自己是罗志祥的女朋友，于是乎台媒用整整2个版面报道了这件事情。在爆料的对话当中显示，于大梦经常去罗志祥的家，并且他们每次约会都极其的隐秘。这件事情曝光之后，所有的舆论都指向了于大梦，有人说他是小三，也有人说他是蹭热度编故事。可是如今看来呀，一切都有可能是真的。罗志祥事件发展至今，有太多过去遗忘的东西了，值得深思。有人说呀，罗志祥的确深爱过周扬青，不可否认他们曾经的确是很深爱的。罗志祥此前从未公开承认过女友，周扬青是第一个。罗志祥会花心思帮周扬青宣传网店，罗志祥发的每一条微博都能够看到周扬青的影子，罗志祥让他住进自己的家里，跟妈妈打成一片。这种种的一切啊，都能够看出来罗志祥爱过周扬青。可是简简单单的一句爱过就足够了吗？一个人值不值得托付终身，不是看他对你有多么好，而是看他最坏能够到达什么程度。在知乎上，一个叫做苏田的网友讲述了一个真实的事件。他是一名情感咨询师，曾经接触过一个咨询者叫做楚楚。楚楚因为一次工作的调迁跟男同事吃饭，结果男友给他打了半个多小时的电话，发了50多条短信，任由楚楚怎么解释男友都听不进去。回家以后，男友把楚楚打了，还把他按在床上强行发生了关系。事后楚楚要跟他分手，他却跪在了地上哀求，我就是一时昏了头，以后再也不会了。1年之后楚楚跟他结婚了，可结婚才2年楚楚就后悔了。就连平时我去超市买东西跟门岗打个招呼，他也会吃醋，每次回家都暴打我强奸我，我过得实在是太痛苦了。但孩子还小又不能够跟他离婚，楚楚的男友对他好吗？可能是很
很好的，平时会无微不至的关怀，甚至是低头认错，可是呢他坏起来也真的是不是人。这个涉及到了一个什么问题呢？一个人的控制欲。专栏作家琪琪说，控制欲强的男人呢，对待感情的态度完全是功利的，唯有折断对方的翅膀，才有可能让他们获得彻底的安全感，这种人坚决不能要。罗志祥不属于控制欲强的人，但他属于没有底线的人。这里所说的底线呢，是男女之间的界限感。在周扬青爆料的内容里面提到了几个人，旗下女艺人、女化妆师，这些呀绝不是空穴来风的。看看罗志祥的日常操作你就明白了，跟女化妆师暧昧的合影，跟女粉丝毫无顾忌的接吻，在跟周扬青热恋期间呢，在别墅开泳池 party， 还跟好友将女网红扔进泳池，这一系列操作足以说明了一件事情，罗志祥的界限感极差。什么是界限感强的人呢？同样是娱乐圈，有的人呢就有很强的界限感。朱亚文是我很喜欢的一名演员，有演技不浮夸，最主要的是在和沈佳妮恋爱到结婚的8年里，从未传出过一次绯闻。朱亚文说过一句话令我印象深刻，门外是工作，门内是家，是不管怎么样都不能够破坏的。在一期快乐大本营里面有一个抱人的游戏，于是何炅提议让朱亚文抱吴昕，结果呀，朱亚文直接拒绝了，不行，我已婚了。一句我已婚看清了朱亚文的真面目。从一个人的界限感就足以看出来一个人的品性的最低处。如果他到处加陌生人异性的微信，对于异性传来的暧昧信息来者不拒，甚至和陌生的异性产生了非礼貌性的肢体接触的话，那么他的界限感一定不强。而这种界限感不强的人最低处也一定极差。说到感情，我很喜欢两个人，史铁生和陈希米夫妇。史铁生常说自己是不幸当中最幸运的。1989年春天，史铁生第一次和陈希米相遇，那一年史铁生38岁，陈希米28岁。关于他们如何相知相爱，他们自己呢很少提及，只是在史铁生的一首诗当中能够窥见端倪。希米，希米，是谁让你来找我的？谁跟你说我在这里？希米，希米，见到你就像见到了家乡，所有的神情我都熟悉。希米，希米，你这随风传来的欣喜。他们的相遇遭到了很多质疑，陈希米的左腿有轻度残疾，更有人语言攻击，摊子配瘸子天生一对。听到这些的史铁生啊，问陈希米，若不是爱情请你离开，若是那么留下来，我们一起活出爱的荣耀。陈希米留下了，他们过着极其平凡的日子。史铁生是什么样呢？除了睡觉他都只能够生活在轮椅上，这就意味着再简单不过的吃喝拉撒洗对他来说呀，都是一次次的艰难的抗争。照顾一个身上许多零件都坏掉的人是多么的煎熬的事情呀！何况陈希米也身有残疾，可是他都坚持了下来。他们没有请保姆，也没有找阿姨，因为他们觉得两个人需要有长久独处的时光，哪怕说说话聊聊天。陈希米在文章当中说，跟你在一起安安静静的说话，听你掏心掏肺，也跟你袒露一切，他说这才是最好的生活。史铁生的最低处是什么？身有残疾。他脾气呢有些差，会时不时的发些牢骚。陈希米接受了他，他们因为爱情走在了一起，他们熬过了生病的最低处，最终活出了属于他们的荣耀，这才是爱情应该有的样子。东野圭吾说，曾经拥有的东西失去了，并不代表就会回到原来没有那种东西的时候。罗志祥带给周扬青的并不是一句道歉就能够解决的，9年青春付诸一炬。但周扬青啊也是幸运的，因为他没有跟罗志祥走进婚姻的殿堂，一念之差险坠地狱。记得文章出轨的时候，马伊琍说过这样的一段话，如果我为你抹掉口红，脱掉高跟鞋，变成了为你洗衣做饭的老妈子，穿着随意，大笑的时候露牙，生气的时候爆粗，挺着大肚子笨拙地做着饭菜等你回家，甚至上厕所不关门，拿出每次买菜砍价省下的钱去给你买烟买酒，不是因为我没有资本去和更好的男人过更好的日子，不是因为我淡泊名利，只是因为你珍惜我。如果因为没有了你初见我时的魅力，你选择不再珍惜我，我依然可以穿上高跟鞋，画上精致的妆容，重拾我的视野和光环，走出门被万人追捧瞩目。很简单，我可以惯着你，也可以换了你。谈情说爱要看清他的品性的最低处，当发现他的最低处无法接受的时候，那么一定要及时止损。要相信这世界上没有哪个人离开了哪个人就过不好这一生，我们终其一生不过就是在摆脱他人的期待找到真正的自己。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能够活出自己想要的样子。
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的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，不要忘了点亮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频道的内容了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